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就想简单的娶你。你今天不开辆满意的车来，别想我嫁给你。戴好头盔。老婆，别生气，我马上来。我的身家数据链，只有适合你才会纯洁。这下总可以了吧？可以丢弃我的底线，锁定与你的是我视线。我的身家数据。好，这不是重点，安全平安才是幸福。